大丰收。这个玉米看起来可以啊，是不是？直播间的大哥大姐，你们看这个玉米看起来是不是很好？看起来很好。这个下面的草也好，这么多玉米，这么多玉米，怎么吃啊？不是吃这个玉米，刘姐，我们这个玉米是这样，我们这个玉米是一般都是拿来喂鸡喂鸭，如果喂不完的话，就卖到那个8+1产8+1的地方，加工8+1的地方卖。现在我们农村里面喂猪的都很少。现在一般就是卖到8+1的地方。卖到那个加工8+1的地方。但是，一般我们喂鸡、喂鸭这些可能要喂个几百斤。这么多玉米刚刚可以养，是以前可以喂的，可以喂，现在都没有喂，没人喂了。过来那个包谷，青可可，青可可不办？青可可。要得，养一头猪啊。没有养猪。萱姐她是在上班这段时间，我们都没有养猪的。这几天放假。好漂亮！你们那边一般养不养猪？农村里面，我们这边农村里面养猪的少。以前养这个很多，就是那个猪生病了，就很麻烦。他哪个在哪个笼里去过了？我那天去看了嘛，一起的嘛。感谢好漂亮的点赞。对的，给我们把免费的赞冲一冲。谢谢。我也卖点皮包谷。有啊，我做过几斤了。须米儿。须米了，对，还有海鲈，川味海鲈，还有那个铁丝鲈，但是没那铁丝鲈没做，现在都是川味和海鲈好像也没做。你看，啥是给我一个公司，啥子公司哦？还有一个啥子，我都记不得了。鸡子山呐。这个可以。哦，你好久往那么过生呢？哦，你今天看过去啊？收起怎么样？看起。
是那是头批嘛，第一批。头一批二批的应该还没弄的，他那个